这两天呢，楼市传来两个好消息，困扰我们多年的问题呢，终于有一点眉目了。那么我们在房产市场上买房子，过去20年呢，一直深受这个公摊面积和这个预售制度的困扰。但是目前有一些松动的迹象。今天呢，我们就这个话题来进行讨论一下。近日呢，这个内蒙古住建厅呢就拟了这么一个回复，告诉大家呢会把取消公摊这样的一个计划提交给住建部。那么有可能取消公摊呢会在内蒙古首先实行。当然呢，内蒙古只是这么一个计划，但是我们看到了一些苗头。其实呢，之前这个取消公摊呢在有些地方已经实行过，比如说这个重庆，还有呢在海南也短暂的实行过。那么还有呢这个现房销售，之前呢在有些地方也是短短的实行了几个月就被叫停了，因为当时呢房价上行，还有很多涉及到利益相关的问题呢没有解决，所以呢当时的这个现房销售呢并不成熟。但是现在呢有多地已经呢这个发文就是大概的意思呢，就比如说先验房后交房。那比如说山东呢就是这么做的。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为什么这两个问题一直困扰着我们购房者。那说到底呢，就是说我们在买房子的过程当中，所有的风险全部呢是由我们购房者来承担。但是呢，作为购房者，我们的收入毕竟有限，我们买一套房子呢只是想自住，并没有呢参与炒房，我们什么都没有做错，房价的上涨呢和我们也没有太大的关系。但是我们也被迫接受了高房价，被迫接受了公摊面积，被迫接受了这个预售制度。假如呢出现了这个开发商跑路或者说呢烂尾的事件，那么直接影响到的就是我们的交房以及后续的入住问题。那我们呢现在说这个公摊面积，其实呢公摊面积它就是一个事实存在的东西。我们现在买的房子呢，拿到的房本叫做建筑面积，建筑面积呢就包含了这个实用面积和公摊面积。实用面积呢就是我们室内可以使用的面积，那么公摊呢就是我们整个小区的这个电梯、走廊这个门厅等等，这些呢都属于是公摊，也有我们全体的业主买单。但是呢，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第一，我们对于这个公摊利用率呢并不是很大；第二呢，公摊面积涉及到很多灰色的收入。我想问大家一下，你买了房子以后，你有没有拿过尺子量过你室内的面积以及室外的公摊面积？我想大部分人都没有量过，即使呢你已经测量过，也是会得到和开发商不一样的数据。有可能呢开发商在这个数据上呢是作假的，或者说呢是虚假的。你不要小看这个公摊面积的收入。假如说你买了一个房子是100平，你的公摊面积呢是30平，那么你剩下的套内面积只有70平。可是这30平的公摊到底是不是实实在在的30平，没有人知道。也许只有25平，开发商说是30平，那么这5平方的钱就是他白赚的。那么你想一下，一栋楼有多少户，他就能够赚多少钱。有可能呢在1、2线城市，你去买一套房子，光公摊你就会花费上百万，这个呢一点都不夸张。因为呢在我们的这个普遍的一个认知当中我们说多层的公摊很小，一般呢都在10%以内。买的这个小高层呢，公摊面积占到10%到20%，对吧？我们说的32层的主流的这种高层呢是20%到30%，但在往往的实际操作当中，有很多的这个公摊面积已经超过了45%，甚至接近于50%。也就是说，你买到的房子有一半都是公摊，那这个钱可能你白出了。所以呢，大家对于这个公摊面积呢是怨声载道。可是呢，这个公摊面积呢又涉及到多方利益。我们表面上看呢是开发商受益，但实际上呢背后还有很多的利益方。那这个呢我就不用多讲了。为什么我们不能够马上取消公摊面积呢？可能在这个层面上取消不了，但是呢我们也会有折中的办法，2个方法。第一个方法呢，就是说为什么我们的公摊
不能够以低价的形式让老百姓买单，不能够呢和房价一模一样。毕竟呢，室内的面积我们住了，我们可以理解为呢是自己的产权。但是公摊这个东西呢，虽然客观存在，但是我们基本上用不着。为什么还要像这个房价一样贵呢？那如果呢，像在北方买这个房子一样啊，我们会有一个储藏室。一般的情况下呢，这个储藏室都是半价啊，也就是说呢，房价的一半卖给业主。如果呢，我们把它换成公摊，如果呢，这个公摊也能够低价卖给业主，我相信呢，有些业主是可以接受的。另外一种方法呢，就是说在现有的大环境下，也就是说房产市场不景气、房价下行的情况下，慢慢的取消掉公摊面积，又或者说呢，这个公摊面积由开发商来承担，或者说地方政府也来承担一部分。那么我相信作为购房者还是很乐意买房子的，毕竟呢，我们买房子就要买个明明白白，不能说我们把钱花了，但是呢，我们买了所谓不知道多大的公摊面积。再说到呢，这个现房销售啊，预售制度呢，其实是从这个香港引进来的。那当时呢，这个预售制度呢是有两方面的好处。第一个方面呢，就是说你能够以极低的价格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首付啊，就能买到一套房子。对于这个开发企业来讲呢，能在短时间内获得大量的资金，能保障这个房子呢快速的建起来，交给购房者，这样呢实现了这个互赢。但是呢，引进我们国内以后呢，这做着做着呢，这个预售制度呢就变得有一些畸形。按照正常的这种模式下去呢，其实开发商有钱建房子，老百姓呢也能够很快拿到自己的房子，两全其美。但是过去20年房价疯涨，房地产开发商呢也看到了其中的甜头，所以呢，他拿着购房者的钱，一部分用于呢楼盘的建设，另外一部分呢又在全国各地拿土地囤土地，导致到呢我们老百姓的钱被挪用掉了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银行的资金监管呢也并不是很到位，所以呢这个钱最终呢就这样流失掉了。最后开发商资金链断了以后，成为烂尾楼，那么我们就深受其害。因为呢，在开发商刚打地基的时候，我们的首付再加上银行的贷款，这两部分组成的全款已经全部给了开发商。那么后续至于这个房子能不能建起来，没有形成一套完全的体制或者说监管，那烂尾了以后呢，也只有我们老百姓啊，我们购房者来承担这个后果。所以呢，现房销售也是房产销售当中很重要的一环，未来呢可能真的会全面的实行。那么最近呢，我们看到山东等地啊就说了要先验房后交房，这样做呢有什么好处呢？两个方面的好处。第一就是说，对于这个开发商企业来讲，你没有实力，你就不要建房子，你不要想着呢光从房地产搞钱来坑害老百姓。那么能够进行现房销售，就说明这个企业的负债率降到了安全红线以下，而且它有足够的资金以及现金流来保证这个楼盘的完成。那么对于购房者来讲呢，我们先验房后交房，就有呢更多的主动权，我们的风险呢降到了最低。我们可以呢进小区看小区的绿化，看小区的户型，看小区的楼间距，看小区的停车位等等等等。只有我们亲眼看了，知道符合我们的标准了，我们才下手去买，那么我们就极大的可能避免了烂尾楼。所以不管是公摊面积还是现房销售，这两个问题都是急需解决的。那么目前呢，在当下房地产房价下行的阶段，这样的操作呢，也许就是给未来房地产打开一个契机。要不然的话，我们老百姓买房子是根本没有安全感的。这么多年，20多年过去了，很多购房者呢深受其害，也被搞怕了，宁愿持币观望，也不再下手买房子了。说白了，就是我们的信心丧失了。要不然呢，在7月份也不会发生烂尾楼停贷的事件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讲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